从小就是我哥哥陪我长大的，其实我不需要太多的朋友，也不需要太多无用的交流，只要是我想要的、需要的，他都能满足。 其实，你哥给你的东西一直都在。你看没看过一个动画片叫《寻梦环游记》？它里面讲的是，生的对立面不是死亡，而是遗忘。如果你一直记得它，它就会一直活在你心里。 所以我决定，手机报警系统我一定要坚持做下去。我支持你，虽然我帮不上什么忙，可是我可以给你精神上的力量。加油，哥。 翻了三倍，杂志都要加印了。哎，三千平，你逗我玩呢？这怎么可能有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儿？是小念，是小念。没想到纸媒这么不景气的情况下，你还能卖出这么不凡的成就。而且小念，之前谈过的版权公司反响也很好，我打算下一步跟进了。白宇，你就欺负我，平时你那么老实，根本不撒谎，接近我。不行，你来看一下。我不看，我走了。哎，你不看会后悔的。真的。 看一下，这是真的呀，真的！怎么样，你们老板还是靠得住的吧？我就说了，我以后可以带你们走上发家致富的人生道路了。哎，小念，不过我可提醒你啊，公公要是看到了这个，在你，都有可能把你拆了。不会吧？ 曹操来了！你怎么突然来了？你今天不忙吗？出来一下。生气了。哎哎，公公。
你是不是看过漫画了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不事先告诉我？对不起。我告诉你，我和我哥的事情，不是为了让你做素材的。我和我哥的那些回忆，也不是为了博别人眼球，让别人来品头论足的。对不起，是我做事太冒失了。我根本没有想要吸引眼球，我初衷很简单，只是想帮你。 如果你事先告诉我你的想法，我会直接给你我的一个态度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生米煮成熟饭了。我却像个傻子一样被别人做成素材，我都不知道。你知道我看到那些漫画的感受吗？我和我哥的感情，我和我哥的过往，被一一无情地展现在我的面前，而我呢？ 小老板，你是不是身体不太舒服呀？我怎么看你这面色这么差呀？我？有吗？没有吧？你是不是还生气呢？生气？我生什么气？在忙吗？我能请你吃个饭吗？ 一直在做警报系统，是因为你哥的手机如果当时有这个警报系统，事情就不会像现在这样了。对了，其实大家不支持你这个警报系统，是因为他们觉得有一点点概念化，有点冰冷。可是我理解，你给我讲完以后，我就觉得它是有温度的。 你应该告诉大家，这样大家就会接受你的想法。虽然我脑洞一大，就特别冲动，对不起。你是因为警报系统，才做出这个故事的，是吗？ 尝尝这个。其实，在看到漫画之前，我特别生气。我知道你并没有恶意，只是太突然了。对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也不知道这画出来以后会有这么大反响。
你这么珍惜身边的人，你也希望别人都珍惜身边的人，而不至于失去了以后才觉得后悔。你这个想法特别好，应该让大家都知道你是怎么想的。我知道这次你要升级定位系统是好心，可是小欧，你要知道，无论是你的好心还是善举，你都要说出来，别人才会知道。如果你不说的话，别人怎么能理解呢？好了，放心吧，你呢，尽管按照你的想法去做，我会让大家知道你真实的想法。好了。既然你说过我们要互相帮助对方，你不敢表达的，我就来表达。虽然我这个方式有点欠妥当，我是怕你不同意。你要是不喜欢，我让杂志社撤了，因为杂志的流传力度没有那么广，大家也不知道是你。销售量翻三倍，杂志加印，你还嫌流传度不广？不过这下好了，大家可能都以为这杂志漫画的原型是木千初吧。喂，你这脑回路有问题呀，怎么跳到那儿去了？说这么多你不渴呀？其实在这之前我真的很生气，但是呢，没有但是，如果今后你再干这些没脑子的事儿，我就不会有以后了，再也不会了。我以后做任何事情都跟你报备。怪兽，我是怪兽，那你打算把我哥塑造成什么形象啊？你哥啊，就是本人形象啊，儒雅英俊完美的精英美男。我哥他，我告诉你，他可跟外界说的完美形象完全不着边。这家店就是他以前带我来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因为这牛排给的特别大个儿。还有啊，他每次来这家店都会点这个奇怪的工艺花茶，挺好看，一点都不好喝，就是因为好看，他特别喜欢。其实工艺啊，他特别喜欢这种华而不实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他还有好多怪癖呢。他每次来吃牛排前，都会先去打篮球，打得一身臭汗，穿着篮球背心来吃牛排。我真的想象不到堂堂 NE 总裁居然能做出这么幼稚的事情。就请你带走我的心，填满柔软的幻想，孤单疲惫。这个大魔头说起哥哥来就像个小孩子，很少见他说这么多的话。穆总，这是您上次要的文件，麻烦您签下字。放这吧。好，我先过去了。穆总，把江总送走了。这是江总送的茶叶，说是从武夷山那边带回来的。江总的父亲是老头子的老朋友，买点什么回送过去就好了。是。陈柏那边怎么样了？已经把定位方案拿给几个经销商看了，都很感兴趣，问具体的样机什么时候会出。低成本高利润的东西谁会不喜欢呢？那我先出去了，穆总。喂，爸，你都多久没陪妈散过步了？忙啊。对了，妈，
我接到通知说，姐的几个项目也让我去开会，这是为什么？是你爸的意思。爸的意思？你现在虽然在公司越做越稳，但是大的项目上你还需要多些经验。你爸会跟小雪谈，挑几个好项目让你来管。可是妈，那些项目都是我姐一手谈下来的，我觉得这么做想继承是不是不太好？嗨，都是一家人，有什么好不好的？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别想那么多啊。爸，这个项目很复杂，金额也大，现在贸然换人会不会？你弟弟千初现在已经是穆氏集团的领导人了，干得也相当不错，我觉得把这个交给他处理没有任何问题。就这么决定了，下次开会的时候带上你弟弟。穆总，这是江总送的茶，开了一上午会了，您润润嗓子。真行，前脚才跟江总签完合同，后脚就打电话来了。穆总，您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你先出去吧。好的。在那儿忙什么呢？他不是刚忙完一张漫画吗？石小念最近灵感爆棚，他已经把下下期的封面都画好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呀？当然是爱情的力量啊！这就不懂了吧？两口子打架，床头打架，床尾和。拜托，我说你该谈恋爱了，这你都不懂。床头打架，床尾和。我怎么觉得某些人不是这样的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谁让你说我没有女朋友的？我，哎，我现在不能生气，心平气和。你自己打，不跟你玩了。哎。我问你件事儿，白宇。怎么了？哎，白宇，你不会这次真的要跳槽了吧？没有，小念，别瞎想。我只是觉得这次漫画的事呢，我们的工作室现在开始慢慢的步入正轨了，所以以后会有更多的资金、更大的订单来找我们谈。那我们干嘛不一起谈呢？这样又省心，还让大家放心。不用，我们已经很放心了。而且既然要一起做事儿，我们必须完全信任你。你呀，还是对着别人不设防。你是指我被调查的那件事儿吧？嗯。我觉得这件事儿也挺蹊跷的，因为我跟小迪从小一起长大，他对我知根知底儿，没必要花这么大力气来调查我。哦，对，有一件事儿，还是我人生中第一次被调查。什么事儿？就是公寓失踪的事儿。那这个可能性，你跟公公说过吗？没有，公公最近公司太忙了，我也不想拿这件事去烦他。进来。小老板。你都不问问我为什么这么憔悴吗？不问，用脚想都能知道为什么。没兴趣。残酷，冷血。项目进展怎么样？
能找到的资料都在这儿了。给手机做这个功能的本来就很少，有市场评价做数据调查的就更少。只靠一些资料，恐怕很难说服吧。哎，小老板，刘总那天到底怎么了呀？我说过，这个人已经被我拉黑了。小老板，成熟点。薛总那边怎么说啊？最近一直在盯薛总的时间，他秘书说他现在人在国外，短期内回不来，长期时间又不会确定。项目递过去了吗？早就递了，没反馈。也是啊，以薛总的性格，有把握、有兴趣的项目早就一锤敲定了，迟迟不见，说明啊，他也想观望一阵子。也能理解，毕竟这么大的生意，都要做风险评估。医生，嗯，你觉得我的这个决定是错的吗？安全系统吗？对，以前恩义的项目都是别人来抢，现在我要把项目往外推。不是这样的，小老板，每个产品和项目的状况不一样，不能因为一个项目的前期状况不良好就否定这个项目的品质。怎么样，小老板，很受鼓舞？嗯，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员工？你为什么不说话？我每天进门可都敲门啊，是不是很有礼貌？礼貌使我浑身上下散发着迷人的气息。不是，并且永远都不可能是，因为你啊，废话太多。哎呀，好久不见。Hello。你别以为你穿的马甲我就不认识你。哎呦，你就别调侃我了，我都要崩溃了，真的。怎么了？白天在公司被小老板压着，没完没了查资料，到了晚上回家了，还得供着这尊活菩萨。你们吵架了？吵架倒好了呢，这次不知道怎么了，哎，人家姑奶奶不吵架，冷战，每天回到家里一句话也不说，也不知道为什么生气，就把自己关在屋里，不知道研究什么。这么看来，这个小丸子有点奇怪啊。怎么奇怪了？白天跟他斗嘴，他还不还口了，说自己要和平养生，中午点外卖也没有像以前一样点一些什么垃圾食品，反而给自己点了一份什么蔬菜营养套餐。这么看来，难道他难道是信佛了？米裳，走不走了？你想闷死我啊？啊，走。米裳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去。
不累。骗人！要是我们能一起出去玩就好了。你想去哪儿？哪儿都行，就想野餐，然后随便逛逛。哎，明天？真的？你明天不忙吗？嗯，明天我没有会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太好了，那我野餐盒里多放点好吃的，我一定准备的。不早了，早点回去睡吧。啊，你去屋里睡吧，别着凉了。晚安，明天。晚安。啊，好好吃啊！而且今天风景好好哦，天儿也好。是你心情美，所以看一切都美。你好不容易腾出时间能陪我出来玩了，我心情能不好吗？你知道我们要去哪儿吗？不知道，不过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尝一口，甜吧？甜。那是因为跟我在一起，所以每一刻都很甜。蠢到家了，不吃。我吃，这是我最喜欢的味儿。这真好啊，有山有水，空气也好，好开心啊！神清气爽，风景秀丽。我小时候啊，经常在这里玩。你经常在这个地方玩，不像啊。你不知道的事情还多着呢。走吧，我带你去另一个地方。这是我外婆家，她去世之后，这个院子就一直空着。有很多人想要买这块地，但是我和我哥坚决不同意。原来这就是你跟公寓哥每个暑假来玩的地方啊！是啊，这或许是我和我哥最开心的日子吧。那你和你哥是不是经常在这荡秋千？踢球。这个矮球网，就是我外婆亲手为我们织的。时间长了，都已经坏掉了。这边一个，那边一个。当时的他呀，就坐在秋千上看我们哥俩踢球。这个秋千架就是我们身高的标识。你看，这个是我11岁时的身高，这个是我哥的。你11岁的时候才这么高啊？我一年就长了15公分，好吗？第二年我就超过他了。想什么呢你？反正我现在比你高就行。你再拍我更长不高了。走吧，我带你出去看看。会议资料都整理好了。姐，你来了，会议马上开始了，准备一下吧。姐，我知道这几个项目都是你一手操持的，我也跟爸讲过的事。没什么的，都是一家人。更何况你现在是牧师的负责人。江总他们马上到了，我去打个招呼。好。你去我办公室把第二个抽屉的第一个文件拿给我。好的。谢谢。我去帮你拿吧，你先把文件给姐送过去。好的。谢谢小穆总。我这个脑子是第一个抽屉里的第二份文件，还是第二个抽屉里的第一份文件来着？
姐这里为什么会有石小念的漫画？连空气里都是泥土的清香，还有水有风，不像城市里那么拥挤。你小时候不会去外婆家玩吗？我外公外婆走得早，爷爷奶奶住得远，所以就都住在院子里跟小弟两个人玩。那个时候特别有意思，我们院里大多数都是男孩，就我和小弟两个女孩，他老被人欺负，所以我小时候的主要娱乐项目就是跟那些男孩打架。他石迪受人欺负。嗯，他小时候长得可可爱了，头发卷卷的，总穿小洋装和小裙子，所以老被男孩欺负。那你呢？我小时候又瘦又小的，跟个男孩似的，他们跟我打架我就还手。你还会打架吗？你别不信啊，我力气可大了。是啊，不像现在是个人都敢欺负你，就像你的亲妹妹也欺负你。所以说还是那个时候好，那个时候他一受人欺负就跑过来找我，我看到他那样子就难过，我就出去跟他们打架，打完了以后我们回家还被爸爸妈妈罚站，我们俩站在那儿还边偷笑。可是现在我和小弟虽然不被外人欺负，却总是让对方难过。没关系，你还有我。你给我一段时光，所以我说如果以后我有孩子了，一定让他们在这种有山有水的地方长大，陶冶情操，不像我只知道打架。如果能看着你的小孩在这玩水划船钓鱼，多有意思。你要跟我生孩子吗？啊，不要心急，像结婚生孩子这种事情还是要男人先主动一点。你怎么能一本正经的说这么不要脸的话？不要脸，这是事实，早晚的事。我没说要跟你生小孩，也没说要嫁给你。不过我也没说不嫁给你，这是一种畅想。你在没在听我说话呀？我听到了，你说你并不是不想嫁给你。就请你带走我的心，填满柔软的幻想，孤单疲惫都已融化在你微笑的脸庞，曾辗转难眠的长夜，临摹未来的图画，绘本里是我们的梦想。怎么了，千初？看起来心不在焉的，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事，就是有点头疼。怪不得，就算是身体不舒服，以后碰到这种重点项目话多一些比较好。不好意思啊，姐。没什么不好意思的，也没出什么错，但是以后这些都交给你了，还是多注意点吧。好，下午没什么事儿了，你回去休息吧。要不要小迪送你？不用了。怎么了？吵架了？没有，小迪他今天有点事儿。对了，姐，你认不认识一个叫石小念的人？就是小迪的姐姐。知道有这么个人，订婚的时候好像见过，但不熟。哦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我跟小迪不是要结婚了吗？他是个漫画家，我们就想请他设计我们的请柬，但是小迪跟他这个姐姐的关系不太好，吵了几句嘴。这种小事儿啊，你还是得多包容女孩子啊。知道。姐妹俩一个是演员，一个是漫画家，倒挺有意思。我想把这张的漫画做成宣传动画，放到 A 的官网上。啊？什么意思？
就是关于我哥哥的纠缠。你的意思是漫画改动画？对，我想让他配合安全系统的宣传，然后放到 A 首页上。你能做到吗？我能倒是能。好，那三个工作日之后我就要在 NE 的首页上看到。三个工作日？你这个人怎么情绪忽高忽低的？你是不是有人格分裂啊？刚才还好好的，这会儿又秒变工作狂。所以你们的浪漫之日最后就是以聊工作作为结束的？也不都是聊工作，他还给我下了死一样的工作命令呢。呵呵，真浪漫呢。当初恨不得把公寓的事情埋到地壳里，现在又要做成漫画放到官网上，恨不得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。我的天哪，跟这种人相处那得是什么脑回路。哎呀呀呀，还说我呢，跟最不正常的人身边最亲的米生结婚的是谁呀？不是你吗？啊，喂喂喂，他俩还是好朋友呢。那你跟公公能神交，要不正常那就都不正常好了，谁怕谁呀？切，别闹了。孙继平，丸子，三个工作日之内完成的任务，你快点去召唤团队啊。遵命，老板大人。哎呀，小老板，你刚刚已经把主页内容更新的最高审批权限改到自己手，如果石小念他们上传完成的话，你会收到消息的。你真的不用这样一直刷。我又改了，现在他们可以直接提交申请，因为最高审批权限在我手里。他们申请之后通过了，就会知道我也在看着。你快睡吧，应该没这么快。我觉得应该多一层审批，这样显得比较重视。我也不知道怎么算通过呀。你不用知道，拿给我看就好。你快睡吧，明天还有很多工作呢。我不睡了，我问问丸子做的怎么样。哎，别问。我们既然给了他们三个工作日，现在还没有消息，就说明他们还在完善，应该给他们充足的时间去做。别催他们。小老板，我觉得我有必要好好跟你聊一聊。你今天这个精神状态很不正常啊。什么意思？以前咱们也遇过事儿，也有这种紧张的时候，也没见你这个样。这一次不同以往了，它决定了我们的新产品。不对，产品也很重要，市场也很重要，但你的紧张绝对不来源于它，而是不是。不是你反抗什么？小老板，你现在这个状态啊，比石小念上次帮咱们做广告宣传的时候还紧张。你这就是这一次有什么不同的？